女朋友的男朋友的，差点说错了，三生三世没有男朋友的，是个很悲伤的故事。他说三生三世没有女朋友。啊，是吗？爸，爸，他说你三生三世没有女朋友。我哪有那么惨啊？我是法海吧？我三生三世没有女朋友。然后是高级校长。你33岁还没有女朋友，然后在新闻联播上播，33岁没有女朋友。每个人都有不同的境遇，我们在这里，在这里等你。你老这么说，那你到33岁时候也会那个？好天哪，最毒的诅咒啊！我今年55岁没有女朋友。为什么要坐在中间？你现在有女朋友吗？没有女朋友吗？为什么？干嘛告诉你啊？那就是有。哇，你这样打，你这样打就有。妈妈，妈妈，干嘛告诉你？已经想到回家挨打的样子。张所，你是不是很喜欢小孩子？对啊，我现在很喜欢小孩子。他33岁还没有女朋友呢。OK, OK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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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世界很酷。